很有创意的哈。哦，然后呢，46当然是取消了。哦，很有学问的，虎虎生风，风调雨顺。那个塑胶袋来做彩绘啊，那还好都稻草人。精良虎哦，原来是要搞那个你，吃那个稻谷，干粮要用的，干粮还要用稻草人呢。又要当个秘书，在东山纪念馆做那个评呢，还有那个哲人呢，做那个希腊有平埔族呢，祭拜的礼仪里面用的那个评呢，哲人呢，水泥做好，拼贴瓷砖，啊，稻草人呢，你看。西装就拿出来了，西装很贵的。那、哦、好，旧衣服就可以拿来用，瓶瓶罐罐就可以拿来用。稻草人，哦，就在关田国小对面，稻穗一片金黄，好美。关田国小也有读经班呢。儿童读经班，斗笠都被吹掉了，本来有带斗笠的。那、啊、好，就用这个塑胶桶，用这个塑胶桶来做。六眼龙虎工厂做的。六眼龙虎艺术工厂来做这么多，还有在东山脊背上做艺术品。东山脊背上第9月14号晚。下午就有巡礼活动了，下午2点到5点就有村落部落木棉花的部落，即便耍意思是木棉花 的部落，平埔族的部落了，哦，就有巡礼活动了。晚上还有原住民的歌舞表演，11点晚9月初4是农历的哦，9月初4晚上11点就有月祭活动，到初五哈。哦到初五还有活动，初五下午1点半，初五下午1点半是孝海祭，孝海祭活动是国家国定民俗，国家认同的希腊雅族文化呢，哈、哦，国定民俗。哦，你看好多旧衣服都可以用来做稻草人，还有画菱角嘛。看那个，
稻草的那线那种的，赶紧干燥那种。要好多旧衣服，哎，好多旧衣服，好多斗笠，好多。再来拍的话，平平的都很清楚，可以拍得很清楚。哦，你看，哎呀，挂那么多彩带。哦，稻草人啊，挂这么多了。哦，这么多彩绘就要花很多时间呢，何来不易啊。哎，很多学问的，要写些什么字啊。上还有灯呢，稻草人，做了这么多稻草人，哦，还有七只。这是喜事的旗帜呢，灌溉用水，还有灯，你看，还有灯，原来那个是做放电池的，放电池就可以亮很久了。用到面具，哦，你看，竟然有那么多好衣服，西装都不穿了，西装都拿出来。来做稻草人，刚好一次看一个够，好多稻草人。你看这衣服都还很好，用来做稻草人。然后还有面具，面具掉地上。